虽然粉丝不多，但胆子不小。作为一个只有2位数粉丝的小博主，我决定从今天开始挑战内娱最硬核的领域。娱乐圈商业逻辑全拆解，未来1年我会带你扒透顶流的真实价值、资本的风控套路、品牌的取舍逻辑、艺人与资本的权力反转，让你看懂内娱真正的运行规则，也陪你看清你真心喜欢的那个他是怎么在这片名利场里凭实力站稳脚跟，一路披荆斩棘的。今天我们探讨一个行业核心问题，在内娱生态里，艺人的命运真的全由资本掌控吗？很多人觉得顶流都是资本刻意打造的产物，内娱造星流水线有一套成熟的估值与风控体系，但有一个人打破了固有规则，成为行业特例，他叫肖战。多数人觉得他是被资本捧红的顶流，可真相恰恰相反，他非但没有被资本庇护，反而曾被彻底清盘。他是资本想要放弃却始终没能剔除的存在，更是从内部击穿整套造星估值体系的特殊棒。从有毒资产到顶级蓝筹，这场反转背后藏着内娱最真实的商业逻辑。今天我们以它为案例，深度拆解，在内娱艺人真正的商业价值到底由谁定义？资本又为何会主动改写估值规则？先讲一个内娱所有人心知肚明，但没人愿意拆穿的真相：内娱顶流99%都是被流水线造出来的。资本控造星权，平台控分发权，艺人是被精密设计的工业品。这条流水线最怕的不是没人才，是出现一个不可控的爆款。2015年，肖战在挖机挖资产配置表里的定位叫腰部试错产品，一投入看长尾能爆就赚一笔，爆不了就财务上一笔划掉。那他后来为什么爆了？不是被设计出来的，是他身上某种东西意外击中了资本看不见的长尾人群，脸、嗓音、克制感和主流流量审美格格不入的气质，他击穿了资本给他设定的资源天花板，爆得越大，资本越焦虑。流水线最害怕的就是这种从图纸里跳出来的爆款，造不出来，复刻不了，控制不住，于是资本悄悄给他写了第一份对赌加道德风险的双重保险合约，压他的未来，同时对冲他的风险。2020年2月27日，变量被触发，接下来72小时，按公关视角看是一场舆论灾难，按资本视角看是一次教科书级的有毒资产清除行动。第一刀，合约条款自动激活，所有顶流合约里都埋着一颗暗雷，道德风险与舆情条款，不需要法官审判，只需要全网负面舆情4个字自动引爆。11个代言的法务部连夜算账，决定切割。这不是品牌方道德判断，是合约触发的自动清盘。资本在这一刻不是一群人，是一台冷冰冰的风控机器。第二刀，上下游同时启动隔离，经纪公司退后切割，影视公司启动替补，平台屏蔽词条，热搜限流。资本最怕的不是损失，是损失蔓延。一旦判定为有毒资产，它不再是一个人，是一个被标记成风险传染源的资产代码。第三刀，财务报表上一笔勾销，到2020年4月，行业达成共识，这块资产清零了，所有资源、人情、资金按沉没成本全部核销。从这一刻起，它在资本世界里不是暂时不能用，是再也不会被考虑。这才是内娱真正的死刑，被资本从估值表上彻底删除。按所有人的剧本，它应该消失；按所有风控模型，它应该清零，但它没有。这中间发生了什么？这里要讲一个内娱过去10年从未出现过的现象。反脆弱，卡勒布有本书就叫这个，一句话讲完。有些东西杀不死它的打击，反而会让它变得更强。但反脆弱不是谁遭遇打击都能自动启动的，它有3个苛刻的触发条件。第一，放弃所有短期止损的公关动作，道歉、洗白、上综艺、刷脸、接烂剧、续命，这些操作看似自救，实则在加速资产贬值。内娱99%的塌房艺人死在这一步。第二，必须有一个资本无法操纵的反击渠道，平台、流量、热搜全在资本手里，在这些战场反击等于把武器递给对方，只有跨赛道才能反击。第三，必须有一个无法被算法批量复制的底层资产，而肖战那11个月做的是没发洗白通稿，没上流量综艺，没接烂剧续命，没让团队撕黑粉控评，他选了一条所有人都看不懂的路，闭嘴沉默，扎进话剧如梦之梦的排练厅。3个触发条件全部对齐，话剧没有滤镜，不能安机，无法修音，是演员身台形表最残酷的公开处刑场，也是一场全靠真金白银买票的市场。8小时连台演出，每一秒都是身心的极限消耗，但他扛下来，每秒13万人抢票，72场场场秒空，黄牛溢价20倍，4年累计票房破1.2亿元。数字背后真正让资本胆寒的是他第一次被迫看清一种他过去10年从未理解过的资产——铁粉基本盘。这种资产可怕在它的3个不可复制性，它不依赖平台推流，屏蔽词条、热搜限流、算
算法、降权都没用，这种粉丝会主动去找他。他不依赖资本输血，没营销预算，没数据注水，照样集体行动、集体购买。他无法被工业化批量复制。流水线能造10个流量明星，造不出一个有铁粉的艺人。8秒红海就是这种资产的压力测试报告。某场盛典没有官宣，没有预告，粉丝凭一点猜测自费买票去赌一次见面，舞台灯光亮起他出现，漆黑的观众席从第一盏红灯亮起到全场连成红海只用了8秒，没有指令，没有彩排，没有任何资本运作的痕迹。那一刻资本第一次真正打鼾，因为他看到的是一个他所有估值模型都识别不出来的信号。这个人的根基不在算法里，也不在资源包里。资本能切割平台，能撤掉资源，能屏蔽词条，但资本碰不到那8秒红海里每一个人的钱包和真心。到2023年资本市场必须重新评估它，但评估方式让所有人都没料到，资本启动的不是流量定价模型，是独立 IP 资产重估。传统估值看的是流量数据，短期波动大，高风险。但当一个艺人完成压力测试加实际兑现加铁粉沉淀3重验证后，资本会换一套估值模型，把它从高风险成长股重估为顶级蓝筹股。注意，这不是对某个人的特殊待遇，这是资本市场一条铁律。完成压力测试的资产永远比从未被测试过的资产贵。因为风险已经定价，护城河已经验证。2023年9月，GUCCI 升级肖战为全球品牌代言人，内娱男艺人第一个。GUCCI 主动撕掉了自己用了100年的考察规矩。为什么？以前国内明星想拿顶奢全球代言，要混圈子拜码头，熬过品牌挚友、地区大使、品牌大使3级进阶，10年里能熬到全球代言的不超过3个人。那肖战是怎么绕过这套规则？答案不是他绕过，是这套规则在他出现之前已经在松动，那就是去中介化。这是过去5年所有跨国奢侈品集团的核心战略。当一个艺人能直接拉动顶奢集团的亚太区财报，国际总部就会算另一笔账。养活本地这套中介圈层到底还有什么意义？答案是图不到什么了。于是品牌总部绕过中介，绕过买手，绕过圈子，直接和艺人对接。肖战只是第一个让这套机制完整跑通的样本。到2026年4月，米兰时装周 GUCCI 让他压轴，创造1240万美元媒体互动价值。这是 GUCCI 在大中华区财报修复的关键变量，至此关系彻底反转。以前是品牌给艺人背书，现在是艺人给品牌背书。GUCCI 不是在原谅他， GUCCI 在借他稳住自己的财报。到2025年，肖战做了一件事，经济合约到期，自主掌控全约，拒签任何对赌协议。外界解读是清高不食人间烟火，这是粉丝视角，商业视角的真相冷得多。这不是清高，是数学题。对赌协议本质是什么？是艺人和资本之间的风险定价分摊机制。艺人是高风险资产时，资本愿意多分他收益，但要他用未来 KPI 做担保，这就是对赌。但当艺人完成自己闭环，不靠资本就能维持自己的现金流和估值，资本对他的风险定价权就自动失效。这时候艺人面前出现一个临界点，议价权反转。签对赌等于继续把未来质押给资本，拒签对赌等于把议价权拿回自己手里。所以拒签对赌不是谁都敢做的，只有完成资产重估加去中介化加反向赋能3重跃迁的艺人才有资格。肖战2025年的拒签不是个人选择，是议价权反转后的数学结论。这也是为什么内娱过去10年没有第2个艺人敢这样签合约，因为他们的资产还没完成3重跃迁。回到开头那2个问题，第一个，在内娱艺人真正的商业价值到底由谁定义？不是资本，不是平台，不是流量数据，是市场。那些不依赖资本投放，不依赖平台推流，用真金白银投票的真实需求，资本只是这个市场的定价员。当它的尺子量错了，市场会用最冷酷的方式让它重新校准。第二个，资本为什么会主动改写估值规则？因为它别无选择。当一个艺人完成压力测试加跨赛道兑现加铁粉沉淀3重验证后，资本只剩2个选项，要么按旧规则把它排除在外，把市场让给对手，要么改写规则把它重新算进估值表。理性的资本永远会选后者，这不是仁慈，这是数学。所以肖战这6年的故事不是一个明星的逆袭，是一份内娱资本给所有人的估值模型更新说明书。艺人的商业价值从来不该由流量定义，塌房不等于估值清零，只是高风险成长股被错误归类。真正能跨周期稳定输出现金流的才是顶级蓝筹。而当估值模型出错时，资本不会道歉，资本只会重新报价。这是内娱过去10年最贵的一课，也是写给所有被低估的人的一份资产说明书。你被低估的时候，没人会还你公道，市场只会等你扛过来，加价买回，差价就是市场欠你的利息。下一个5年又要开始了，期待下一个5年肖战会变成什么样子？你们呢？